嗨，大家好，我是菲力，我是 Josh。2024年，我们又去北海道滑雪喽。我们总共去了5个雪场，那中间都有安排休息日。我们观光的部分，大家可以去看我上一支的影片哦。旅行的日期，我是从2024年1月21号到2月3号，我总共去了14天。那我后续呢，多安排了4天去函馆，所以总共呢，我是18天的旅程。这支影片呢，主要分为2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有关于我们整个旅程的总花费跟概要。那第二个部分呢，则是我们去了5个雪场，那包括了雪场的特色，还有非自驾的交通方式、体验以及其他一些建议。那我们就影片开始喽，耶！第一部分，我们要跟大家分享总花费啦。我呢14天总共花了61217块。那我去18天呢，总共花了65548元。但是这都是不包含购物哦，我们买土产啊，还有一些用品跟药妆，我们都没有算进去哦。对，接着我们把这些细项拆开，跟大家分享。来分享一下飞机票的部分。我呢是从松山飞羽田再转机到新千岁，我是花了20752块。那我的部分呢是搭酷航到新千岁，再搭一段国内线到函馆，然后最后搭虎航从函馆再回来台湾。那我的费用呢是14252元。住宿部分呢，我们2个重叠的部分有13天，总共是13000左右啦。对，那这是1个人的钱。那后续我在函馆再多住了4个晚上，所以另外加上就大概就是2万1左右。快速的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饭店哦。第一个是 Hotel Gracery Sapporo 住了2晚，4020块。Hotel Amanek 3个晚上5324块台币。JR Inn Sapporo 4个晚上是7592块。大和的话是住了4晚，那是9070元。函馆部分我是住2间饭店，分别是 Legend Stay 函馆，然后2个晚上，费用是3831。然后第2间它是一间温泉饭店，也是2晚，然后就是4256元。这是细项的部分。我们出国一般都会买旅重险，那因为现在滑雪活动越来越盛行哦，这是一个比较高危险性的活动，我们就买特定活动的保险。像菲力的费用呢，就是总计起来是2957。那因为我是保另外一家公司，然后合计起来就稍微少一点点，大概是2916。那出国呢，上网怎么可以少呢？我们2个出国的时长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分别买了2张不一样的网卡。我的部分是15天10居360块钱，那我的部分呢，则是30居20天，费用是598。租雪板跟雪鞋呢，我们这是11天1个人才3300哦，非常便宜。对，非常便宜。细节的话，等一下再跟大家分享。对，那我们去雪场呢，还要另外购买雪票嘛？5个雪场共7天，包含雪票、置物柜的费用，1个人是9135元。最后的一部分就是杂项的部分了，包括了有饮食、交通、景点门票，对，还有我们洗衣服跟烘衣服的费用等等加起来。我的话呢，14天是11710块。那我18天的则是大概14000左右。那以上呢，就是我们所有的总花费跟一些细项，给大家参考喽。对。滑雪对我们来说呢，我们现在欠缺的装备就是雪板跟雪靴。那有2种选择，第一个是大家比较常做，就是在各雪场直接租借，有人就是它很方便。可是其实缺点蛮多的哦，包括第一个价格比较贵，第2个就是按照我们的观察，最近大家租借的状况其实还蛮多的，所以可能都需要排队。那第3个就是每换一次雪场就要重新再适应一下感觉，所以就比较麻烦啦。所以我们采用第2个方法。第2个方法呢，就是在北海道特别才有，对不对？对，北海道特别有的就是它会有租借公司用寄送的方式寄送到各家饭店让你去领。那这次要推荐的是一个叫 Amuse Sport， 跟去年大家可以去看我去年的影片，有介绍另外一家，但是这一次呢是更便宜，而且品质我个人是觉得更好。费用的话是11天1个人才3300块钱。快速的跟大家分享一下要租借的一些注意事项哦。那第一个呢，它是透过网站预约的，它的特色呢就是它可以 A 饭店租 ，B 饭店还，不过只能够是在札幌市区哦。那我们呢这一次前2晚是在那个札幌车站旁边的 Hotel Gracery， 那他们很有经验，我们到的时候就已经帮我们收好货了，看我们 check in， 他就直接把板子搬出来给我们了。那另外一家比较特别的是大和，它是在靠近中岛公园。对，因为它是一间新的饭店，它在这种板子的
寄送跟收货啊，他是没有经验的。对，跟他说我们要还板的时候，他其实是一脸狐疑。对对，但是我们有请他，就是打个电话给我们的那个租借公司，对，那个 Amuse， 他就了解状况了，这样。然后后来才终于收我们的板子。对，所以如果遇到新饭店的话，可能需要稍微沟通一下，对，跟大家提醒。对，雪靴的尺寸超级重要，一定要量到刚刚好。对，像我们一般买运动鞋可能会偷偷加大一点点，但是不行哦，在雪靴上面一定要刚刚好，你板子才会比较好控制。我平常穿运动球鞋大概是穿9号鞋，对，但在挑选雪板的时候，大概就是8号板，可以试一下我们的雪靴是否是合适的。没错，如果不合适的话，可以再按照它的网站规范去做更换。那这家的特色啊，就是它有附那个雪板带，而且是可以后背的形式。所以我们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啊，就可以减少很多对旁人的干扰。我觉得比去年方便很多。对，去年是侧背的啦，就是打板子这么晃然后还会打横，就是要避免去撞到别人或者是扫到其他东西。那雪板呢，还是一样是初阶堪用等级。对，有点特别，特别是我们在手到滑雪场。我的板子跟大家长一模一样啊！建议大家买一个那个板锁，放在那个架上的时候，你自己锁住的话，你自己知道在哪里，才不会拿错。不然的话，整个场都是一样的板的话，对，真的蛮难辨认的啦。是的，对。接下来进到雪场的部分啦，我们去了这5个。第一个雪场是 Snow Cruise Onsen。我们为什么会选择这个雪场呢？当时我们讨论了很久了。第一个，我们希望这个雪场不要太大，然后离札幌市区可以近一点点。然后第二个需求呢，就是我们希望可以热身，赶快的恢复一下我们的脚感。我们后续啊，回去看我们的那个滑雪的影片，真的1年多没有滑雪，真的会这样子哎，就是什么感觉都没有了，然后硬邦邦的，身体很僵硬。然后连绿线都不敢转弯，对。然后回去看影片，真的是哦，整个就是超笨拙。然后想说，奇怪，怎么这个你弯不过去？就是好笑。所以久久没滑，真的很需要恢复感觉哦。这个雪场的特色啊，它真的离札幌市区非常的近，而且它有免费的接驳车。第二个特色是它跟手稻滑雪场一样，都是能够看到海景的。那它的面对方向是石手湾，但距离更近，可以看得更清楚。对。雪场的免费接驳车是有2条路线，那建议大家都从该路线的首发站上车，才可以避免没有座位坐。我们是选择 JR 新秦市站发车的路线，那我们是搭乘地下铁南北线到麻生站，大约步行5分钟就能够抵达等待接驳车的位置。雪具啊，能够背着走，真的是太方便了。我们是搭乘11点的接驳车，大概11点50分就抵达雪场。那回程的班次呢，其实也蛮多选择的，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自身状况去选择合适的路线跟班次，而回到札幌市区哦。缆车票的部分，我们是买4小时加饮食券的一个套票，价格是4100日元。演艺券的部分价值是1200日元，你单买雪票4小时就要3500，所以你如果买套票含饮食券是比较划算的哦。我们的午餐呢，扣掉10券之后呢，是1300块日元。那这个雪场呢，就是一个比较小的雪场，人潮比较少啦。我们遇到的都是学生在上体育课，哇，真的好羡慕上体育课就可以来学滑雪哦。我们还要特别飞出国这样子。他外国人很少，几乎都是本地人，所以可以好好练功啦。然后可以看到海景，一边滑雪一边看景，真的非常的惬意。那第3个呢，就是因为它是比较传统式的小雪场，它没有那种电子票卡。它的卡是纸本的，对，所以一般人都会准备票夹来绑在手上，或者是明显的地方给验票员看。但是我们因为没有啊，我还把它拿出来给他看，然后手冷得要命，再把它放回去。那我自己是还好，当时有带一个那个交通票夹，没错，就暂时把它存放用，就还好没有死掉。所以这个大家要注意哦，最好如果要来到这个雪场的话，准备一个票夹来把你的票收好。接着我们就移动到了旭川。去了神居滑雪场，那我们滑了2天哦。雪场非常的大，有25个雪道，包括了有初级绿线、中级红线、高级黑线的数量各占1/3。那其中有一条超长的绿线，它从山顶一路通到 base， 长度长达4公里哦。我们就从这段开始热身的。不同难度的雪道规划都配置得很好，多数是宽敞的雪道哦，所以非常好练功。
黑线、红线主要是集中在左侧山顶附近，还有右侧的上部；绿线呢，则集中在右侧的下方。老鸟可以不受干扰练功，新手也可以安心的练习哦。如何抵达这个雪场呢？我们是搭乘道北巴士455号路的公车前往，它是有停靠旭川站的。那公车站牌呢，就在义勇旭川站前的正对面。大家只要找到大大的黄色22号的站位就是了。平日呢，去程会开3个班次，假日则会再多开2个班次哦。那单程的票价是700日元，不过要特别注意，它只能投现金。那这个滑雪专车呢，它是从星野集团 OMO7 饭店发车的。那据我所知啦，我查过价格。OMO7 是星野集团的这个系列里面最高档的，如果口袋够深呐，是可以直接住这个饭店的。那当时我一查，看到那个价格，我就把它默默关掉了，因为真的不是我们能够负担得起的。那旭川站前只是其中一个停靠站，为避免人潮太多而客满无法上车，所以我的建议是提早到那边排队等车会比较保险。那至于其他的停靠站呢，大家就可以自行查询。我们去了2天，缆车票呢，第一天我们是买1日券是3800块，然后第2天是买4小时券是3300，这是一个人的价格啦。对，一个小插曲啊，跟大家分享。对，我们第一天搭公车往雪场的路上，然后刚好隔壁的乘客就是住在OMO7的客人，对，他是台湾人啦。对，然后因为他的同行友人呢，因为受伤的关系，所以他就卖我们这张雪票，然后另外还外加一个乘车券，上面印了他们饭店的名称，所以代表这个乘车券是他们饭店才有提供的。最后那个雪票剩下1天可以用，然后他还给我们2张单程的乘车的公车券，他后来卖我们400日元，所以我们回去算了一下。大概省了1700日元左右，其实还蛮划算的。1700是包含后面有退卡，因为我们那个卡押金就可以退给你500块。3出外靠朋友。用餐花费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我们2个人是不太爱用餐的，抓紧滑雪，对，抓紧机会滑雪，所以我们吃的就比较少哦，给大家参考一下。第一天我们吃了一个玛格丽特披萨，是1300块日元。第2天呢，我们就是吃一个猪排冻。1200块日元，他们的餐都蛮好吃的，对，还不错啊。神区滑雪场呢，它是个大型雪场，对，它的雪道数量很多，而且很宽敞，对，意外的宽哦，真的很棒。对，我们觉得就是都适合各种程度的雪友啦。对，那它的热门程度其实不如245跟流寿都，可它雪场品质呢，其实我们都觉得还是蛮棒的，而且这边其实不用人挤人，所以很适合来这边练功。那相较于245啊、流寿都这种热门雪场，在旭川这边的住宿真的就比较便宜。对，没错。我们这次住的那个 Hotel Amaneka 非常划算，我们2个人的双人房，含早餐哦，早餐台币1775而已。对，跟其他雪场的那些住宿比起来，真的是便宜非常。所以有关住宿的部分啊，大家也可以列为滑雪的一个考量。然后最后一点呢，是我自己私心学的，来旭川啊，就可以顺便去旭山动物园看那个企鹅散步。我觉得这是一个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额外观光加分的部分啦，给大家参考。那个企鹅走路很可爱哦，我上支影片拍的还不错哦，大家记得去看。第3个滑雪场是札幌国际滑雪场。其实去年啊，我们在查资料的时候就一直看到这个滑雪场，对，那它是号称离札幌市区非常的近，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继续看下去。对，接下来3个雪场的分享，我将拆分到下集，点选右边的连结继续收看吧。如果觉得我们整理很用心的话，也别忘了订阅支持一下哦。下支影片再见。